们是什么？我们去拍一个棚拍的时候，然后棚外面有几个粉丝在那等，就说要签名、要拍照，然后完了之后，我助理就站旁边，他们不敢过来。我助理很有那个画笔，就是哇特别，他们都不敢过来。来点那个，我那个。谢谢美少女，谢谢。那个药挺好用。像我大哥。这什么造型？你管什么造型呢？什么造型用你管？还行吧，假发质量一般般，比你的好一点。呀，谢谢谢谢谢谢，谢谢谢谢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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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还没吃饭呢。这是我年少时期这个角色年少时期的。谢谢 Rose。当然现在还不是完整的，完整的话就不能让你们看了，因为签了保密协议，妆造什么都不能露。我今天还没有换衣服。原子秋秋叫我三次，三十次叫我，没喝奶茶呢今天。谢谢米，谢谢乐皮猪皮乐，谢谢那年。头发炸了的感觉，我被劈崩了。让啾啾说句话，人家休息呢，说毛线说啊，你天天的。你是不是人家粉丝？能不能让你的主子好好休息一下？他今天6:30就开工，啊，为了满足你们这种私欲，还非让人家跟你说句话。你能不能爱人家多一点？你这种假粉丝，你怎么可以这么自私？对不对？你喜欢那个人，他6:00就开工，拍到现在，他还拍到今天晚上最后一场戏。人家好不容易有一点休息时间，你让人家说句话说句话的，你不能这么自私，好不好？你这不是爱，你这是占有欲，满足你自己的私欲。谢谢子墨，谢谢。你真的很恐怖啊！我咋的了？这个、自私，你这个是不占有欲。我就是啊。谢谢谁的礼物？人家送礼物肯定要谢谢嘛，对不对？谢谢小宝宝，谢谢。听到秋说话了吗？听到了吗？听到。我戴眼睛了，戴美瞳。他就很自爱你。谢谢奶茶妹妹，谢谢。我今天就三场戏啊，明天跟你骑个小马，我又下班了。骑完小马了，后天我就一场戏。我们这下还有4场。对呀。你就收工了，你没了后面。他拍完了呀。你真太可笑了。他就是很可笑，你怎么这么可笑？出来闪现一下，偷一偷，一个偷改，然后就回去了。
有新剧上线没？现在还没上，现在应该有三四个在等，等着上。这剧组如何？剧组很专业，这团队很专业，可以。这画面特别好看，拍起来虽然就是很累，但是拍出来的画面是很好看的。然后我觉得，我对这个作品也很有期待，就是他们团队很专业，就是让我很有安全感。就是那你累的话，那肯定的了。谢谢韩露，谢谢奶茶妹妹，谢谢。谢谢 DOI， 谢谢。我说你明天能睡一个半小时再出。你不关注我可以吗？你爱关注不关注跟我什么关系啊？后天停课了。配音对吗？是的，一个古偶吗？我肯定配音了。我本来说是明天，然后他们说明天，我说啊不是不是，是后天。你只听到了个。对，画面真的很好看，谢谢小菊，谢谢。谢谢 Rose， 祝你今明天考试顺利，祝你明天考试顺利。古装好辛苦，那肯定的，当演员好辛苦。加一百次也行，一千次都可以。谢谢粉蓉，谢谢。谢谢米迪，谢谢米迪来啦。会把人拉胖，我都快瘦死了，我拉胖怎么了？拉胖我一点怎么了？我一点都不在乎，我直播我瘦脸我都没开啊。我看你坐这儿。你在给谁买肉啊？腰好了吗？腰好了，腰真的好了。这两天我休息好了，腰就好了。我谢谢月月，谢谢月月，哇。月月真是心疼我了。这身上待会怎么演戏？对，这老师真厉害，他周末还去健身，但是他你滚啊，你一天没几场戏。我今天三场呢。你滚到了，你一天三场戏，你不是一天三场，只是今天三场而已。你平时那么两场、啊。平时大概有个七八场这个样子。你滚，那你有时间健身啊？我没时间的时候，我也要挤时间去啊。你哪天没时间？前两天都没时间。你就那一场大戏。你早上一妈呀，那一场大戏，我11点出工，一直拍到了后半夜。你忘记了，咱们那几场大戏，咱们都是那个样子呀。但您早上不用出工啊，早上我们出工啊。那没办法呀，你们得垫场啊，你们得给我垫场。我他妈还得转场，当时还要改装，今天也要改，不能漏。哦，他能露，他没换衣服。你可以露啊。他可以露。把衣服一脱就露了。滚了。没啥可露的，别了。有腹肌没有？我30多块，我长那么鞋底上。那是肿瘤了。谢谢海，谢谢豆花。我当时他们问我有没有腹肌，我说下个戏要拍美人鱼，我说我长到鱼尾了的腹肌，30多块。谢谢吃沙，谢谢。小助理谁少小助理啊？人家不是小助理，隔壁刚刚跟我说话的是老师。别叫我老师。是男一号。你有病吧？谢谢韩，谢谢。这头发需要上点护发素，人家这是造型，你懂不懂啊？谢谢米迪。你真的是没有格局，你知道吗？天天都那么顺吗？那个发型，那谁看呢？建奇现在演的是一个农夫，所以头发比较。你妆造不得改一改吗？这少年时期，少年时期的。这么一个故事。那更甜的不能这么柔顺吗？头发不能洗飘柔吧？谢谢西姐姐，谢谢。飘柔洗完头发才打结的，直接全都打结成。还好吧？你刷到了。
炸毛了，炸毛，人家就是要炸毛，不炸毛不好看。炸毛显得头发多，像你呢，知不知道？你也回去炸一炸毛，显得头发比较多一点。谢谢 Nino， 谢谢反杀。快去吃饭了，我也想吃，饭没到呢。吃什么呀？吃蟹腿。我感觉你每天就两件事。我没睡醒，我的饭还没吃呢，我要吃饭。这两件事对你来说实在太重要了。不是真的，我平时拍戏不是。那你现场，我好像我前几天的戏那么满，我有什么休息时间？就是吃饭跟上厕所。你非常在意这个饭的事情。我吃完饭才有心情，不吃饭我饿，一饿我就没心情，我就有情绪。园子在干嘛？园子在睡觉，人家在休息，不打扰人家好吗？不吃饭会心情不好，你不吃饭不会饿呀？你问这不是废话吗？那肯定啊。我那个凳子真的。男二老师帅不帅？帅死了，我都被他帅懵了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他换了衣服不能露，要不你露一下头。他叫张赤，有他的粉丝吗？就是很帅，是的，可以搜一下。啊？什么玩意儿？对，特别有眼光，谢谢 Miss， 谢谢。中午饭有汤喝吗？有啊，当然有啊。我大哥，看看我大哥，我大哥在玩手机呢。我大哥不行，他有个花臂。我有个花臂。他们说想看看我助理，我说我助理是我大哥，在外面走的时候真的。和盛浩男子为什么这么像？我们双胞胎，一父一母，不知道啊。总有粉丝说我跟盛浩男像。不像。对，我觉得不像。他们说像就像呗，谢谢你说的都对，谢谢。一父一母的双胞胎。谢谢憨憨，谢谢。啊！不要拉踩，不要拉踩，不要拉踩，好吗？谢谢米妮，谢谢。你可以说像，可以说不像，但是不要拉踩。听会说一打。谢谢 Rose， 谢谢。这是三架的妆造吗？妆造只是就是我现在还没完全的，就是头饰啊什么都没有上，就光是一个发套，还有我的衣服也没换。应该带个特效，他们就不会再问。带个特效，就把脑袋挡住。那我拨毛线啊？露脸就行了呀。我的意思不是有那种……哦，没用过那什么东西啊？就特效嘛。就是挡脸特效。就是不是只露脸，然后旁边就是类似于一个套头的那种东西。那我何必呢？那你说问了，你是说是不是？那我把底线穿上吧。完了，我要穿衣服了。别穿了，吃完饭才拍。你着急个着急什么？走开，不带。带，等一会儿带。吃完饭才拍，你着什么急啊？喂，这边有人耍大牌。我没耍牌、啊。小牌大耍。没牌也耍。小牌大耍。你那牌不耍没牌也耍。吃完饭才拍吗？不是。你吃饭了吗？你饭都没吃呢。没吃。对呀、啊，你着什么急嘛？就是吃完饭才拍，那饭都没吃呢，都呼呼的跟我换衣服，跟我戴头饰，干什么啊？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又不是没时间。穿上多热，对啊，吃完饭再换，不得一样吗？谢谢 Nino， 谢谢，谢谢 Nino。还有几天，拍完三四天吧。
怎么办呢？我换了衣服，我就不能播了，你知道吗？谢谢小七。哇，什么时候上线呢？估计就得等一段时间了，因为全是特效。放饭，大哥帮我拿一下饭呗。谢谢韩，谢谢。谢谢不弄酷，谢谢谢谢米迪。哦，你拿进来了，就在这吃呗。在哪吃啊？把我包拿走吧。我这包啊，你给我造的呀。没事，就这样吧。哇，谢谢月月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一个火箭又嘉年华又真的，可以。太心疼我了是吧？拿包吧，你拿把它拿走。随便拿个东西架就行，你就放着吧。那谁的包？夏天拍古装是热，后面还有几辆风扇呢，还行。秋秋休息了，秋秋秋秋今天满的戏，你让大家休息一下吧。卡了，我现在用的是5G网络，卡就卡吧，没办法。对呀、啊，我这躺椅啊。谢谢星辰，谢谢。对呀、啊，他这几天都满的戏，所以让人家休息吧，别秋来秋去的了，心疼一下人家也行。秋秋在干啥？秋秋睡着了，在休息呢。秋秋，别烦人家，终于吃饭了，我终于吃饭了，来吧，要上吃播。来干什么？来干什么？你又想让我换衣服带头饰？你走开，我吃个饭。那水衣给我勒的，我饭都下不了胃。我不休息，我刚出工，我休息什么？我休息好了，不然的话你会看见我直播，不可能。真好，2000多人看我吃饭，我太满足了。哎呦，我还要吃什么？必须要让他走开、啊、我吃饭他让我换衣服，没牌也得耍，吃饭吃大。拿走，拜拜。等等，我吃完饭回来给女主改头了。张志老师下班了。下班了。我靠，你是过来什么？你过来是探班的？为什么你这吃的这么香？你是过来探班的？探班不带着东西过来。拜拜。拜拜，狮子哥。拜拜。嗯，因为我这两天戏不多，我心情特别好，所以才直播。下场就是我了，是吧？嗯，下场是咱俩。我就一个闪现。你的风 OK 吗？不行，但你买那个窗帘，我那撇一下吧。可以偏到我这边。听到秋秋老师的声音了吗？他在坐我旁边吃饭，我都有点害羞了，吃害羞的，我操。你机智。你敢露脸吗？嗯，不行吧？他们说什么图啥都不让。嗯，这样的。嗨，看我这个美手。呀，留下。就换衣服了，他戴着头饰换了衣服，不太好露，你把头饰挡起来，你就露一张大脸。去闪现一下，卡了。卡卡了。不要再老刷了，因为已经换装了，这个妆造他们要我们保密，所以我们对不太方便，别在何老师直播间刷了。你看，我就这样的妆造才能播，为什么？哇，你都拆完了。我忘了。
对，我还想说呢，是不是？哇，你们这个也感觉忒香了。我给你蹭点。拜拜。给你蹭点。拜拜。要蹭个鸡翅吗？可以啊。你蹭个鸡翅。香。那鸡翅挺香的。我一天吃的没有点盐水。健康，但是不健康。都不敢突然再吃什么火锅啥的。土豆样吗？土豆不胖、啊、谁家好人吃土豆啊？我呀、啊、我这这么多东西了。哇，你这么多虾、啊、棒棒叫的好，是你是真粉丝，真的，你是真的。那些一直在叫看就看就说那种假粉丝，我告诉你，人家累得要死，现在吃口饭还得给你营业，不能这么自私啊。好香！他换了头饰，换了妆造，不能露。哎。阿英呢？哦，在那儿吃着呢。让他说句话，让你听听。滚啊！你这刚才说了多少句话了？是吧？其实就好好吃饭，哎，我帮你传达给他好就好了。那秋秋休息吧，他在吃饭，吃完饭再休息。啊，吃完饭他也没时间休息了。被你拍了。和秋秋好配。当然，我昨天晚上都给他晒晕倒了，是不是？你是不是这么说？我穿黑衣服，我是摔晕了。客气一下罢了，老师别当真。哎，我手机呢？嗯。害羞了他，不承认。我那更帅的空间，老师。我那是因为这个，我那一句别碰，别摔到你吧。啊、哦，对，那个摔到我了。拍戏有空调吗？有，都是 AI 做的，现在的戏就你坐那就行了，露脸就行了，拍戏特别轻松。还给你空调，我就正在说反话。下拍就不用演，知道吗？现在你说的都对，谢谢。我们昨天差点中暑，真的。昨天拍外景太热了，横店。今天还好，今天在棚里拍，假发没有焗油，不想理你。你觉得你特别幽默是不是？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幽默？有可能是我卡吧，汤今天是木耳汤也有汤，是乌鸡汤。乌鸡木耳汤。哦，乌鸡木耳汤。就是每天吃减脂餐，太自律了，不像我，每天两餐不厌的。邱老师真优秀，你看我就这么夸你。不 Q。我是这么夸你。那你把鸡翅全都给我吃吧，心疼一下。你先再给我一个吧。总共就四个，我分你一半了。所以你是好人。多心疼你啊。那要不每天咱俩一起出工，你每天早上也跟我一起。没有，这是没有意义，你要保证我的精力，我才能更好的去心疼你，不然的话。只要再给我一闻着你胡说八道。不然的话我都困死了，我怎么心疼你啊。确实，你
眼睛都睁不开。真的，我困的时候真的眼睛睁不开。这么有味儿啊！你好，怎么吃？我真的，嗯，我每天都是这个。有时候没虾的时候，那个我要不要吃减脂饭？我肯定不吃啊，吃那玩意儿我吃不了。不吃，对，别吃那么多。我都快瘦死了，我还吃减脂饭。所以我很多时候特别想吃咸的，因为这些都没有盐味。得吃点盐吗？对，需要吃的。你是不是在直播间又说什么了？说啥？为什么有人说我能屈能屈？我没说。没说吗？我可没在直播间说过你能屈能屈，但你确实能屈能屈。滚。人家能屈能伸，他能屈能屈。为什么这里会有一个能屈能屈？为什么？这得是咱们现场的人，是吧？是吧？嗯。我什么时候说过我能屈能屈啊？开始七旬。小云，你再拿点纸。行，看啊。你要改装吗？改头。我今天也要改，我给你拍完两场戏我就改。我现在应该不改吧？不是，应该是换饰品。婚的已经结束了。婚礼要结束了。对，后面要加那个蝴蝶结头饰。四个，其实我给他两个，他要怎么样啊？应该把四个都给他。子罗。那是不健康的爱。爱个人要理性，好吗？爱个人要理性，你把肉吃了，把骨头给他，那不行，那就不是爱。爱个人理性应该送给南宫修，是吧？南宫修为什么要送给我？因为他一点都不理性，他像个变，南宫修像个变态。哪里像变态了？就是得不到，他就在那儿硬霸占。还好吧？还好吗？还好。我觉得他现在把这个我一直都没有发展过你，你发展不是爱你的，还没到发展的时候呢。明天后天还是没有，有我就不爱你，有我只是利用你。但你那样就太，我从头到尾都没有爱过你。不，你到那个就是那一场，我跟他哦，你应该算是那种占有欲，你也不是爱我，你就我插什么话？插俩的感情，我插什么话呀？是因为你跟他在一起的话，好像会出现什么问题。你好像不能说了，别肉透啊，别再透了，别再剧透了。哎，我怎么两个一样咬了一口？反正在剧里边我对他是真爱，现实也是。现实你跟你的兄弟是，我只是那个多余的。是真爱。阿呜。但是爱得比较理智，就例如下班我先走。这倒是真的。我给你让位置，主要是昨天晚上下班之后，我肯定要就一辆车，是不是？我给你让个位置啊。他先走了，他得让位置。对啊，不然的话，你们怎么坐啊？那个车？那辆吗？另一辆送他们走。就一辆车。啊，昨天送完你再送的我们。对啊，你们。那你就不能等着我们？你坐不下呀，没位置。你总有这么多的说辞，总有这么多理由。其实刚愎自负、薄情寡信、自私虚伪是你，疑心深重更是你。你们说的是哪里面的词？你俩竟然都会。打不转。我真的服了。虚东西，难道是光彩？我爱的这么细节，居然被人骂。你就一辆车，我不先走，你们坐哪？我想问一下，你们坐哪？我们可以坐在天棚上。就非得要一起这么狼狈吗？我们坐的是那个啥，大贝拉斯，我们可以坐在后面那个班斗上。下车的时候我们也不用下车，他直接抖一跳，我们就掉下去了。可以，祖国省事儿。下回你就坐那儿哈。嗯。我抱着秋秋，开始吃饭去了。好了，就不说了。昨天坐我腿上，我真的我。他应该在外面吧。在戏里边，我现在大腿还痛呢。怎么就是女演员重呗？不是，是我虚。
我大腿没有肌肉。那你就先说完，哎呀，我太虚了，所以昨天冷了。你先把这个前提说出来，不然大家会想象是女演员中的。你不如说马明远昨天那件衣服就哪中了，这个真的不中。只要我大腿有点撑不住，我操！我知道我要去健身了，期待一下。那天跪我脚上，差点没给我个腿脚跪废了，我都。谢谢心雨，谢谢。完蛋了，我等一会要下播三千人呢，下播了。这就生病了吗？是啊，有点小感冒，还给我传染了。你要不要吃那个？我吃了，我吃药了。不是莲花清瘟，我有。莲花清瘟，我觉得可没用。有用啊！每次吃完了以后，除了嗓子凉，哪儿都不凉。我感觉就是有点感觉感冒的时候，我就吃了，吃了就第二天就没了。那莲花清瘟我每次吃都粘到嗓子上，然后嗓子就感觉……啊，我觉得它是很凉，很凉的，就很难受。这样番茄拌饭，我还适合古装，我适合古代。你让我穿越回去吧。吃饱了。什么只要杀青，过几天吧，过几天杀。吃五个了，吃油饭妆效做不了脸。看不了，他换了衣服，等会换衣服要下播了，我不能播了。没办法呀，我已经播了有四十分钟吧，有我有他，我跟他，你俩是吧，到时候看看的幻觉。喜欢我昨天的家暴男的形象吗？你昨天有家暴男的形象吗？昨天就想给家暴的。怎么家暴了？就是跑，就是摔，哇，滑上去，他说贼帅，你看他就喜欢这种。给大逼斗了。他就喜欢那挂。真是大逼斗。给了十个大逼斗。就是那种笑也不笑。笑也不笑。你说的笑也不笑。不是，就是骂笑也不笑，然后别碰，一把抓住，别碰，学不会。给他帅到了，啊，没办法。9-0。然后昨天晚上我看了一下回放，那个我拽你那时候过去盯你看，然后把你拽走最后一场戏，我操，好帅啊！是不是？9-0，9-0二零开始啊！你看看吗？没剧透，这是不算剧透，这透什么了？我这么说了，你知道什么剧情吗？你不知道啊。9-2A是吧？嗯。很招黑啊！我就招黑，干两天不干了，我再过这个。有没有纸巾？要不我给你吧。是的，也行，谢谢。那我怎么办？我每天破坏你们，岂不是要被骂死？没事，网暴你。哎，化妆老师呢？你是给我换头吗？口红掉，哪有口红啊？都没画口红的，今天。照一下他们。不是，主要是有粉底，嘴周围有粉底。
汤喝完了呀。后续有没有大剧组？后续有一个那个民国的，但是还不确定，不想上，昨晚好累，我想休息。拍完这个我得休息一个礼拜左右吧。那个一个礼拜我可能休息之前我可能会播一下，然后休息的时候就停，就不播了。对，得休息一下了，真的有点不行了，上年纪熬不动了。就刚刚二一完了，是不是刚刚完了是啥呀？飞叶吧，是就是有吗？三杠二，三杠二，原剧本二杠二，原剧本上有二杠二。就是你给我拿漱口水，给我找一个。我跟南宫潇他们。南宫潇的音准备收下来。督主夫人换衣服了，换了衣服，换了妆造，不能露脸，不能露。就是签了保密协议，他不能露。我是没换衣服，没戴头饰，所以我才。我才那个什么。应该是，就是那个说我是眉来眼去。不知道会不会。其实确实，按照他现在那个。是不是要？咱俩没有。下一场就我了。还有一场吧。还有一场。三杠二，三二，你跟他是吗？就是挺坏。是不还没出来呢？是的。那我还能再待一会儿。这行。行，你把这个拿起来。今天没喝霸王的。这一场对吗？嗯，对。这不就是你第一场吗？这不是啊。你一会儿不谢谢小宝宝，谢谢。昨天那是第一场。不是，我说今天的第一场。啊，今天的。不，你昨天拍的是你的出场。也不是。他要放到前面的。又放到决斗场吗？对，决斗场是从那之后再进。吃完饭吧，漱口水漱一下，舒服点。就是他在我梦中。必杀技我俩练了吗？我都教他100遍了，都学不好。你就说咱俩唱的是不是一模？不是啊，你从前伸手对碰我，喷香了，不唱了，再不唱了，这首歌闭麦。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真的好听，确实好听啊，这个我否认。哇，他一点都不谦虚我。我们我为何还能够碰上我？不要让我一败涂地，输得更多。我鼓励他，对侯 Q 反，他天天跟我唱那个，他天天跟我说那个侯 Q 反。侯 Q 反，你是往那边转一转？对，我意思你三杠二，对啊，有你没有啊？好好，那就没事。要是你对秋秋很温柔，那肯定啊，人家没有这么无聊，问一些问题这么无聊，那肯定温柔啊。下一场就是三个二，就是给你的。对，然后先拍三个二，然后对。那就是还没拍我了。三个人都得换。啊？等会儿你也要换。这场他等多久？等会儿。等他俩换，要不你先换。没有，我肯定不能，你先换。你先拍你，我先换什么？先拍你啊，我让我看一下啊。谢谢心疼，谢谢粉如，谢谢伟湖。他是接的哪一个？就是刚接回来吗？谢谢婷。好像说出了角斗场。有点独特，什么呀独特？我今天就在开工的衣服。那你那个画包都没拿过来。我连底衣都没有，因为等会儿就换衣服了。来把那个女主现在就跟秋秋四搭呀，哎，现在不是四搭吗？三搭啊，三搭啊，三搭三搭嘛。有遇到过张张吗？下个戏跟张张合作。说忘了，四搭三搭三搭对三搭。9.9包邮吗？对啊。你看你自己投是不是9.9？谢谢婷，谢谢。下个戏得下个月拍，我得休息，拍完这个我得休息了。
他。那。他。录屏能发吗？可以啊，你们发什么录屏？他。挺好。什么？我就是这里你们不可以穿那种开衫。你说了一百个他是说挺好。我想找个什么词儿，实在是就是这个梗就是破掉了，就无聊了。谢谢 KK， 谢谢。我妈也没这么夸。嗯，躺一会儿吧。哪儿夸？窄的要死。你真的，你的完完整整的这个肩膀很宽。没有。等会儿就得换衣服了，换衣服就不能播了，这里下播了。我说你是不是锻炼？我说你这都那啥都可以了。横店影视城官方来看我了，完蛋，是不是我透露姐了？透露姐了，会不会被人骂？等会儿来人了，说不能露脚，把我赶出去。喂，你好。刚才坐在我对面看我直播，不是吧？谁呀？谢谢燃静，谢谢。WB 啊，我那个什么呢？我都好久没上了。还行，现在有风扇，吹着，还没这么热。我现在还没换衣服，就是穿个背心还挺好。又瘦了没瘦？发型问题了。就现在就换了。就坐在我对面，不会吧？不会吧？他现在都是缺氧了吗？对。哒哒哒哒哒哒哒。嗯，现在躺着，我就拿手机这么举着，比较舒服一点。开美颜了吗？开了，开一百级。哎呦，我找一找，因为忘了。张志他哥，是吗？刚才你在啊？发出呀。张志下班了。穿好多，你有什么事儿吗？我就穿了一件，我现在里面衣服打底都没穿。哦，你刚才骑走的。没办法，点蚊香有啊，我等会换完衣服出去点去啊。哎，这个是可以点的吗？拿给我，那个吧。呀，这是，哦，这里可以啊。借我用一下。吃完饭能找什么宝贝？他们没有说的。你还要喷防晒？啊，是这个？不知道。那是这个，整个头都得改。不知道，他们误会了。我先拿出来。你要弄这个，不是这个头上的发包。要弄这个。野混混，对，野混混。他今天是在改发包吗？他是不是在改？他改。会唱粤语歌。我靠，是广东人，粤语是我母语。帅哥。啊。穿衣服了。没办法，大美叫我穿衣服，我只能听他话。那我就下播了，没办法了。汽车人，变形。再给我的时间可以吗？可以是吧？我先点完蚊香，我再换衣服吧。因为他要接你神女，你快点去。你快把衣服赶紧去。上班了，积极一点。五 Q。今天是睡好了是吧？还点我的蚊香。Of course not. If you can not uncomfortable, you can go. 空不空的，那么一块多两块钱一根蚊香的，这过来还点我蚊香了，是不是？
张张是广东，他是潮汕的，他说的是潮汕话，他说的不是粤语，他的母语。该哭还要哭，开玩笑啦！这东西还那个什么吗？那如果这样，那这不接死了，直接都接到第三集了，对吗？你怎么了，孙岩？我感觉你好像灵魂已经被抽走了。对，啊，太往外面了。对，再往。小年17群16群满了吗？是。我说你这个加加网红，我是说你这个加加网红。哪个？你这个。江志瑜是吧？啊，不是我。他这个是，他这个就是上面写的上网红。没有，我点个蚊香，这里蚊子太多了。江景华要去吗，老师？没有没有，江景华那场戏那个三号最低，然后第二场高了高了高了。啊？高了。那也是删了。删了。好的好的，来，泡泡老师，咱们暂时弄完，不弄头发，什么都不弄了，先去走戏。泡泡的戏删了一场。哇，我真的好不开心，这三号。汽车人变形。这戏我好不开心啊！完了，我好伤心啊！我们在那吃呢，哎呀，嘴角压一压，好好。哦，在这。哇、哦，好开心啊！就伤了我一场戏，那我不是老师，他把我那场戏删了呀、啊，那我是不是直接就要改头了呀、啊？啊，我看看通告，我看通告，给我看一眼，删了一场。改不了，现在家里边挂。哦，还有一场，鹌鹑蛋，还有一场，一个还是两个？香炉铁蛋，还有一场飞六的，飞叶六，然后才改头，删了一个3-2是吧？啊，不是，9-2吧，删了一个9-2吧。那差不多。20分钟，怎么可能？来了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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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化妆老师，这个古装的东西你不开心，上网秀不开心。化妆老师，我给他们吧。等会儿开群，行，等会儿开。幸福来的时候就是这样。幸福来的太突然了，怎么办呢？哎，躺着吧。衣服也不用换，先躺着吧。不用啊，现在删了我一场戏，还没到我呢。就是感冒了吗？感冒。他无聊唱首歌，你去看才艺主播，你过来看我干什么毛线啊？哎，唱歌，天天唱歌唱歌，你付出了什么？我给你唱歌啊，啊？凭什么我给你唱歌呀、啊？如果是不是？你看榜上的让我唱歌，我绝对唱。但是你可以出去看才艺主播去，他们天天唱歌。是不是？无聊的要死。有黑粉，有黑粉呗，无所谓，黑粉我给他怼回去，我又不在乎这些，是不是？老粉都知道我能干多久就干多久，我又没有那个什么。谢谢我美少女，谢谢。本来就一片废墟，我不怕塌房。Maybe you。什么别说呀，对啊，我走黑粉的路，让黑粉无路可走，我心脏不好，肝不好，肾不好，啥也不好，别怼我了，怼我也没用，一拳打在棉花上。有没有糖？这真没有。没有糖，没有糖。
苦瓜糖、这真没有，我没糖，我不爱吃糖，我漱口水，你要吗？谁？我靠！冬虫夏草，给你补一补，你这受不了补啊！你是。分手吧，赶紧走。不放这儿了。赶紧走，我不需要你。对呀、啊，我活着就像榴莲一样，我不想每个人都喜欢，但总有人会喜欢，是不是大美？我没有卖，放心。干啥？现在带个视频。带视频干啥？嗯。我下下场戏。我知道，这回我不是空着吗？赶紧带上，我等一下还有别的事情呢。你带上视频之后，我没法直播了。怎么可能？快点来。等我说，我漏妆造。漏妆。好吧。好吧，既然你这么说了，就带吧，带一下头吧，反正也没什么区别。这个视频带的，这视频带的是没什么区别，这带跟没带有什么区别吗？大美是制片吗？大美不是制片。谢谢莫言，谢谢。大美是天天拽我衣服。对，天天拽我衣服。我以为他开玩笑的，原来真在直播。我是在直播啊，我跟你开什么玩笑？我像开玩笑的人吗？大美不是我助理，我助理是大哥。大美是服装老师，你管我是爆炸头是什么头，我就喜欢这个头，不爱看出去呗，谁拦你了？谢谢七零，谢谢。来两句粤语，刚你不听，没有录屏你看粤语吗？娜姐叫什么？娜姐叫。那大美女好好看，那姐很好看，特别美。哦，签名照那个签名那个照片我已经打印了，就是网上打印了，然后寄到我家里去了，我让我爸去拿一下快递，到时候哦，我今天应该就到了吧，然后我回家，到时候回家我就签完之后去给你们邮过去。有点凌乱，你管我凌不凌乱？你灯牌都没有，你凌不凌乱的？你爱，我在乎你吗？在横店，对，能不能探班？你也找不到我。有点凶，我凶死了。我可有脾气了，每天都基本上要杀，算了不说了。签名照现在已经停了，就大老群的签名照。哦，找出来了一个，但是不知道还要哪一个造型，还要哪个造型。OK， 好了。带好了吗？你看戴好跟没戴没什么区别，所以我不算漏妆造啊，我看没有漏妆造，我衣服都没换。不是他接哪一场戏的？收音大哥，你的麦没开吧？开的话你就出去啊。没开。哦，那个不是已经找出来了，已经放在那个桌子。你说会被我骂哭哭哭去的，我双鱼座玻璃心，他怼我的时候没想过我会哭吗？就想你自己了，那么自私，那么自私的人。让他出去吧，对不对？怼我的时候没想过我会哭吗？我反怼他，他会哭，我管他哭不哭，他先伤了我，我就叫这叫自卫。
双鱼座很会哭吗？他说双鱼座玻璃心啊，互相伤害，凭什么这叫互相伤害？你为什么这么形容？别人怼我就可以，我不反击吗？我又不是出家人。秋元是不是很美？美死了！我跟他拍戏，我都害羞，我的脸红。导演总说我不要这么脸红，不要这么害羞，我都害羞了，演不下去。秋秋太美了。你瘦了吗？没瘦啊。同款躺椅，是不是躺椅挺舒服的？这戏拍完我就送我大哥了，送我助理。我没瘦，真没瘦。哦，被那首歌洗脑了。秋秋天天在现场跟我唱《必杀技》。从前纯熟地碰我，而我问我为何还能够碰伤我，不要让我一败涂地，输得更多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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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被他洗脑了。一搭的时候就给我唱什么？哎，那首是什么？一搭的时候他总唱那首歌，给我洗脑，天天给我洗脑。你怎么还不上班？你过来干什么？那个谁，马秋元要改头。先换吧。马秋元改头啊？嗯。哦。我告诉你，我昨天拍戏的时候，隔壁组就是诗诗，刘诗诗在拍戏。这都什么口音？你管我什么口音？我这杂音。拿走啊！你管那么多呢？秋秋唱的标准吗？特别标准。哦，对呀、啊，我真的好想去看他，但是我在拍戏，不然我就去当个小迷弟在现场。你不是要下来？下不了。现在把我一手戏删了，我还在待着。然后秋秋要改头，他改头的时间我又能在这躺着。今天我比较舒服。他这个也换了。好啊，你修你修啊，好啊好啊。白的。今天舒服，今天心情好。我看一下。热不热？还好吧，有风扇吹着呢。这开工的感觉太爽了。但是落英还是清理。哎呀，我想睡觉了，给我躺一躺。我问这句话，落英还是清理？明天只有一场戏，明天隔壁组不是试试，明天不止一场戏，明天挺多的，后天一场戏。嘴巴有点红红红呗，但我嘴巴上火怎么办？我就是这个颜色。还有戏，干饭我已经干完了，吃完饭了。干什么？不习惯我今天这么舒服吗？是不是不习惯？平时看我如此狼狈，今天终于到我了。今天喝的瑞不是啊、哦、今天喝的瑞吗？哦，对对对，今天喝的瑞三驾魔君嘛，拍的场馆们第二部没有，还没有说，如果有的话我就去。我就是有鼻音，不是我鼻炎。哪款瑞？我只喝拿铁。还好吧，这棚顶是灯，那不是太阳。有风扇，没有空调。
你看一下那个是几格的？你的生活实现了，哎呀，实现了！今天出完妆到现在没拍我，还不用换衣服，就在这躺着就好了。谢谢小刘，谢谢。我有点久了。对，几架？三架都拍完了呀。那还有其他戏呢？吃完饭了，吃完了。谢谢。老二，怎么念你名字？呵呵。秋秋改头发。对，那红裙短剧嘛。三下是红裙，对。大哥，谢谢繁星不凡，谢谢繁星来了。王青，你看看能不能点几杯霸王茶几的？你们喝不喝？你点我就喝。那你这说废话吗？你不点我怎么喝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你们也喝吗，老师？啊，来个十杯吧，十杯够了吧？我要今晚不睡觉。我要一个伯牙绝弦，大杯少糖啊！我要万里木兰。王青，伯牙绝弦。我们一起喝万里木兰。然后你点个十杯吧，十杯左右吧。王青，听到吗？哦。对，我就喜欢喝伯牙绝弦，别的还好。为什么呀？数数人数就好了。你知道这个组有多少人吗？我哪有这个钱请整个组啊？我这只能请化妆间的人，外面组多少个人啊？就你有嘴，你请我喝呗，就你长嘴了，数数几个人就好了。你有那本事你请啊，长了个嘴，就你长嘴会说，礼物没见你刷一个，傻，嗯。一人骂他，真是这人哈、啊。就他长一张嘴，哎，数数人数就好了，问什么问？没见你请，礼物没刷。你可以请，没事儿，不用你请。一个那怼的黑粉啊，就送你一个，得一个多小时啊。最近的一个吗？就只有这一个，还是好吧，一个多小时也行吧。还是别的呀，有没有近一点的？哇，这身衣服太暖和了。但是我只想和他一个半小时，要不要啊？我靠！啊，不是脏话，我这儿靠不是脏话呀、啊？靠什么时候是脏话了？粤语丢都不算的，没事吧？那就他吧，一个半小时一个半小时吧，反正也不着急。但是送过来一定有冰啊，没有冰我是受不了、啊。一个小时配送费20。我觉得就是不是时间问题，我觉得配送费这东西我有点接受不了。最讨厌的没有配送费。给秋秋点了吗？必须要点十杯，还没有他的。十杯点了啥？我要那个伯牙绝弦，然后你看十杯的话，来个四杯伯牙。四杯，还有什么比较火、比较好喝的？木兰马上喝进医院。为什么喝进医院？啊？那人咖啡因过敏。还有那个，就是还有什么？我叠上。那里边有400毫升的咖啡因。有哪几款是比较？三杯咖啡。你问一下他吧。哎，看见了。小鱼。
有哪几款比较火一点的，你就点那几款。反正四杯伯牙，然后两杯什么，两杯什么，两杯什么就分呗。那什么比较火的，直接喝的好喝的。反正我只喝伯牙。我刚开始改头的时候，你在还在那边说一声，你一直才刚开始，现在开始改头。哦，对，小云修助理。一分钟都不能说那个，就是不然他要把我们的所有时间搞错。过来做好之后，做好之后你再喝伯牙失眠，我在开工呢，管他是不是失眠。今天有人喝啾啾，不是你知道今天啾啾。你知道今天有人说你叫谁吗？是古力娜扎，哈哈，古力娜扎老师。嗯，谁呀？谁呀？秋秋啊。你比他好看。是谁点的？你太会了。不要拉踩啊！不要拉踩。什么那大我哪配呀、啊？孟娜那么高的，我搭不上他，他太高了。这头发是假发真发？嗯。啊？什么？还换啊？我不是有一场戏删了吗？还换什么？那我下一套衣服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你要改头才换衣服，不改头穿这一套衣服。那妆造不能露哎！现在你敢吗？你是不是很敢？嗯、你赶时间我就换，你不赶时间我就不换。你这话说的，你直播间那么多人全来过来骂我了。不会，他不知道你是谁，大美，我只说大美。大美又让我换衣服骂他。现在说话，静静。衣服都换好了。这倒也不是有必要说一下的。头发有点炸，感觉这少年感，懂不懂？照做，让我做就做。现在在群里看到大哥了，我大哥在。20分钟，阿红能吃完饭就吃，吃完饭就变。站在旁边，谁敢过来？满满的安全感。和格格，我下一步谁跟格格搭呀？谢谢猫猫，谢谢。你把那个歌也太吓人了。还好吧，封什么号啊，就那么一下子一秒。对呀、啊、要跟哥哥搭的呀。我也是横屏，不是竖屏。哎呀，张张呢，你管人家在哪儿？你去人家直播间去问呢、啊？你在我这问怎么干什么玩意儿啊？我哪知道啊？我下个戏跟张张搭，但是你在我直播间问张张干什么？我下个戏。哎，你没打开，我给你打开呗。格格的是古装还是现代？不知道呢，剧本没出呢。谢谢青山，谢谢。对，我跟张张那美人鱼应该是七月中才开拍。什么张张加格格谁主角？我下个戏，我下个戏跟格格搭，我下个戏才跟张张合作。戴着头套呢，发痒呢。第一两天的时候还挺不舒服的，还挠一下。现在戴习惯了。天哪，我感觉我的头套。你们男主谁你管呢？到时候看呗。为什么这个上面什么玩意？什么？该地址所在城市未暂未开通服务。横店没有跑腿啊！啊，我服了，我服了。点完他说没有，没有跑腿，
他跑腿都不让跑。我想要个药的，别让助理拿，没有跑腿。那白点了，那屁的。他不可以让你的助理就是跟司机说一下，直接去买。就你，没有这一杯，我一定要喝上，真的。拉倒吧，那吃喝别的吧。我不是，古茗吧。没有，我是在说你。哎，加减好喝还是古茗好喝一点？什么东西？古茗还是加减好喝？古茗是什么东西？古茗。古茗，这两个好像都挺有名的，但都挺难喝的。都是横店老牌的，但我感觉都挺难喝。你全国连锁好吗？我十年前在横店拍戏就有这两家店。那喝不喝？我可以喝。你滚呐！不用接，不用接，一直没接过。我要一个这个吧，我要一个这个吧。这人的嘴呀，真的是。啥时候不接？你没给我袜子。给了。耶，污蔑大美。什么时候叫大美？大美马上就生气了。然后其他随便点一点吧，随便一个点给一个点两杯，一个点两杯的这样吧，来个10杯15杯这样。我可没有诋毁啊，不是我诋毁的，是他诋毁的，跟我没关系啊，我可没说过给你们当场。我觉得古茗棒棒的，我就觉得很棒，不是我说的，是他说的。那别人的嘴我管不了啊。大美在我后边吃呢。大美，我是小美。我是小美。我不吃，不吃大美。没有查理一世，我也想喝查理一世，没有。香猪鸭茶。这股我可不背啊，那不是我说的，我背什么？不背。这场拍完就三刀。三搭还没上，还没拍完呢，问什么时候四搭？什么？没有，我现在给你拍衣服。谁说的？没有。你给我个理由，你知道这个理由能说服我，马上就下播穿衣服。那我现场这么凉快。滚吧。就凉快，因为现在不是你在。就因为凉快，所以让我换衣服。当然。这倒不如你说，就想我换呢。难受，不给我换你难受，你难受什么？穿了就你一个人没穿衣服，你不穿衣服，哥哥不住啊！抖音不会封你吗？如果不是在这里，啊，我不穿衣服也封我，为什么呀？因为你裸，你露太多了。我露什么露太多？我现在没穿衣服吗？行，我等会儿下播吧，我再躺一会儿。没事，风老大了。我们这场拍的差不多了。上午快了。挺快吗？挺快的。不是你们还没去呢，我会。去了呀，那不谁在改头？那不就是了？你还在补妆呢，你都让我换什么衣服？没事，他们仨人一开拍，我再换都来得及。服装老师他穿衣服得2分钟，5分钟，我都是新人，我2分钟。谁呀、啊？我穿衣服，我那套，这种衣服要5分钟。是啊，这套不行，可以多穿会儿。就想多摸搜一会儿。好嘞，你这么说就没有问题了，我可以接受的。我昨天拍到一个亲姐和佳姐在脸上弄伤口的那个照片，她躯体上趴着。不睡着，他们的眼里只有上班。我昨天睡了8个小时，对对，晒的一点都睡够了，毫无感兴趣，只有这样。阿图，高铁站实时正常点，你去5年前吧，不是我置顶那个视频也有，你去看呗。人不会成长吗？谢谢小茹，谢谢。那天天怀念以前，做人要往前看，好不好？你是不是天天看自己年轻的时候，小时候刚出生那时候，看一下你胎照吧，就是那个
在舞台里面的那个，那个叫什么呀？那个叫什么？去看吧，看自己还没出生的时候的 B 超，对，去看那个 B 超吧。怀念一下 B 超的时候。这个头发今天好紧呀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好紧。是很明显，是很明显。谢谢周，谢谢。B 超说的这个骂人是，哎呀，啊，我脑瓜有点痛，脑瓜有点痒，连这点文化都没有吗？这是脏话，脑大，脑瓜大。B 超是脏话呀。我也没结婚啊，没去过医院啊。好吧，太健康了。对呀、啊，铅笔二 B 铅笔，那算不算脏话？也算吧，英姐。别学英文了 ，A B C D 的 B 字的那个英文都不要学，真的都是脏话。对，现在烧烟了，能看见吗？能看见。哎，那你们英语老师给你们上课的时候，你是不是骂着他？老师，你说脏话。人家逼佛 boy， 哎，老师你说脏话。阿 U 的这个名字还没有放下来呢。也不知道是你有问题还是我有问题，真的服了。有蚊子啊，当然有蚊子呀、啊。现场肯定有蚊子。谢谢芒果冰，谢谢。哎呀，累了，准备下播了，下了吧，下了吧。下了下了下了，谢谢西安，谢谢西安，掉了1900了都，下播了，休息了，躺会儿去换衣服去，你们先吃，我下播躺一会儿再换，你们吃吧，不着急啊，不着急，大美小美不着急啊，你下播了啊，我下播，你别你吃你的，你吃你的，先别过来，你为什么抱着我的风扇啊？你抱着风扇啊？你的风扇是破烂，修修补补又一年。哎，你自己买了一个？哦，我买了买了2年了。我看看。这风扇挺好使。好了，拜拜拜拜拜拜，下播了。头还痛吗？头不痛了。原子在改头。下播了，下播了，拜拜，我休息一会儿，等会儿。